大家好，我是中医全科主任医师曹桂琴。最近线上线下很多的患者都咨询我，说我咳嗽了，吃什么药？咳嗽怎么调理？在这里我告诉大家，引起咳嗽的病因有很多，虽然症状都是咳嗽、咳痰，但病因不同，用药也不同，要通过辩证才能够准确的对症用药，并不是单纯的用止咳化痰的药物就能达到止咳化痰的效果。《素问·咳论篇》指出，五脏六腑皆令人咳，非独肺也，强调了肺系受邪以及脏腑功能失调均可导致咳嗽的发生。下面我通过一个患者的病例给大家做一个病案分析。我在临床上治疗过一位女性患者，44岁，来诊时说咳嗽咳痰已经半年多了，咳嗽不算严重，就是痰多，咳白色的黏痰，一直吃止咳化痰的药，反复发作就是不好。我问患者在咳嗽之前有没有出现过感冒，有没有得过支气管炎及肺内感染什么的，患者说都没有。我又问他除了咳嗽咳痰还有什么其他的症状，患者说感觉到胸闷，气上不来，深吸气感觉气才能够接上，而且神疲乏力，胃胀满，不爱吃饭，吃的也少。他的舌苔白腻，脉乳滑，是痰湿犯肺之症，属于内伤咳嗽，是脾胃功能失调，脾实健运，饮食不能化为精微，反而酿成痰浊上犯于肺，正如脾胃生痰之源，肺胃储痰之气之说。还有痰湿内停，肺实数降，脾虚气弱，就会出现神疲乏力、胸闷气短、深吸气的症状。胃胀、不思饮食、大便溏及舌苔白腻、脉乳滑都是脾虚痰湿之象。我给患者用健脾燥湿、化痰止咳的方法调理了20天，但患者还是感觉到胸闷、乏力、气短、脚凉的症状。因肾主摄纳，有助于肺气肃降，又用补气健脾、温肾的方法再次调理了10天。咳嗽是肺系疾病的主要症候之一。咳嗽的病因有外感及内伤2大类。外感咳嗽为六淫外邪侵袭肺系，内伤咳嗽为脏腑功能失调，内邪干肺。不论邪从外入或自内而发，均可引起肺实肃降，肺气上逆作咳。医学三字经咳嗽篇则指出，肺为脏腑之华盖，呼之则虚，吸之则满，只受得本然之正气，受不得外来之客气，客气干之则呛而咳矣；也只受得脏腑之清气，受不得脏腑之病气，病气干之以呛而咳矣。明确地阐明了，无论导致咳嗽的原因如何，都是起病于肺，或由其他之病累积于肺而发生咳嗽。外感咳嗽起病较急，并未善浅而易治；内伤咳嗽多呈慢性反复发作过程，其病位较深，治疗上难取速效。但若能及时的注意天气的变化，注意饮食起居的调摄，比如防寒、戒烟酒，适当的参加体力劳动和体育锻炼，以增强体质，抵抗机体的免疫力和抗病能力，并能在咳嗽缓解期间坚守缓则治其本的原则，以补虚固本，达到根治的目的。上述我所讲的治疗思路都是因人而异的，具体的症状还要具体的分析。本期的内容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儿，我们下期再见。